家好，我是台湾媳妇星儿。今天星期天呢，又得带我女儿去诊所。她星期五放学带她去看了，但是她还是每天都很咳，就咳得超级厉害，药也吃了。然后昨天也给她蒸了个洋葱盒，但是好像效果都没有那么快好，而且越来越严重。小孩子生病嘛，妈妈最揪心了。他是去年8月份开始读幼稚园的嘛，好像我的印象当中，刚开始去幼稚园，真的每个星期都得去诊所，不是发烧就是病毒，就真的包括到现在，每个月都得去诊所去报到，难得只有1-2个月可能没有去。真的好忧伤啊！因为星期天的话，张文忠是休息的，所以我们就去家附近的幼幼。幼幼呢是一开始会经常带他去的，然后后面我们就到张文忠，然后彰化的浩恩，我们都有看。我们好像这1年多也换了好多诊所了。上个幼儿园真的不停的生病。你不要，我等下都是要把我就外面等到。刚刚给我女儿看好诊所，然后现在回家配好药，好在没有发烧。我刚刚摸她，感觉她有一点烫，我以为她发烧，然后我就很揪心。现在就一样是吃药这样子。像这一次的话，我可能明天也会给她请假在家休息，因为她去学校午睡，因为一直咳嗽，她自己也睡不好，也吃不好，所以我就想说，等她这次咳嗽没有那么厉害，我再给她送去学校，我就先在家里自己顾她几天。之前也有小伙伴留言问我，有没有就是在台湾工作？我这1年多是没有工作的，因为我女儿刚上学嘛，你看她就是时不时的都会生病，然后我都得顾她。我其实也很想出去工作，但是我老公觉得我这2年先在家。然后但是在家我也没有闲着，我是做电商的，我就是自己用手机有电脑就可以工作了，所以我一点都不闲哦。像平常虽然我每天都在发我们出去玩或者是吃东西，其实有很多都是周末我们的行程，只不过是我后期剪辑然后平常发这样子，所以大家不要误会，我真的没有每天都出去玩，只知道吃喝玩乐这样子。然后也有大家好。然后也有很多小伙伴。我是小蕊蕊。好，你是小蕊蕊呀。然后也有小伙伴留言说都是我婆婆还有我老公在煮饭，我是真的不太会煮饭，煮出来很难吃，像我女儿都不爱吃我煮的，我真的也是要。我都爱吃。可是妈妈煮的你都不吃啊，不是吗？吃。真的吗？在上海我煮给你吃，你都不吃。虽然我不煮饭，但是家里我会帮忙洗碗，像我们一家3口的衣服，我也都是我在洗，我在整理的。像我们2个房间也都是我们自己住的房间，也都是我自己每天打扫，每天消毒。所以从早到晚，再加上我自己的一些工作，真的一点都不闲。像我女儿每天早上，还有我的爸爸
妈妈，都好哦。像我每天，我女儿早上起来7点半起床，然后我就起来了，我就没有在午睡这样子，一直等她放学回来，我我的爸爸等一下要工作了哟。不要好了吵了，，安静，妈妈说完好不好？像我女儿她回来之后，我就要我们一起吃晚餐，吃完晚餐我帮她洗澡，然后还要帮她每天功课复习，还要帮她教她学英文，然后还要哄睡，所以每天真的从早到晚，早上7点多起床，晚上可能到11点才能睡觉吧，所以每天真的蛮忙碌的。吃一口蒸蛋好不好？好吃吗？肉肉。